你是趴着还是仰着还是什么？我一般情况下都是仰着，这样。但是仰着容易打呼噜，对不对？对、对。所以我现在是睡觉的时候会带一个那个呼吸机。啊，真假？天哪，我怎么感觉你睡在 ICU 里面一样？哦，真的吗？真的是这个，这就是真的，这就是我每天用的啊。那你在飞机上呢？因为飞机上的话，它旁边一看的话，你真的会吓到。车上呢？哇，这是戴在鼻子上的。这个就是睡觉的时候就会你有点大象的感觉。因为我给大家普及一下，有很多人是因为这个每个人的喉结的这个肌肉啊息肉不同嘛，它这个会产生那个窒息，间歇性窒息就是打呼噜的原因。对。如果一次次间歇性窒息的话，你会在浅度睡眠过程中一次一次的反复把自己身体叫醒，所以你感觉上你睡了一宿，但是其实你已经醒了无数次，所以呢，你会第二天头很疼很晕。哦，对，是这样，就是我之前很不解我外公那个打鼾的那个声音，他是这样的，就是。这个是不是就是那个窒息？对的。